关注社区动态，欢迎收看大柔佛三分钟。傍晚好，我是凯如。疫情肆虐，大环境的转变，如今宗教组织也受到冲击，宗教场所关闭，活动停止。为了让信徒能随时取得心灵慰藉，宗教组织必须调整服务方式，积极开展线上活动，借助更多元的网络便利。科技在疫情期间也成为宗教人士的绝佳帮手，为传统宗教活动打造创新局面。线上宗教活动只需透过简单操作，如今各个宗教组织都鼓励神庙、教会通过科技进行宗教活动，就能不受空间、时间限制和信徒交流。疫情也让传统宗教文化与科技有了结合契机，在疫情时刻进一步发挥宗教功能，也希望吸引年轻人加入，共同应付新常态的种种挑战。换个焦点，位于新山丽园国际展艺中心的疫苗接种中心，将是贸工部属下公司合作工业免疫计划 PCAS 中的疫苗接种中心。国际贸易及工业高级部长拿督斯里阿兹敏今天就前往视察。阿兹敏指出，目前该计划已经迈入第三天，不但取得正面积极发展，参与的私人企业除了让员工、承包商和供应商接种疫苗之外，也向政府建议将此计划扩大，让员工家属受惠，协助政府加速完成国家疫苗接种计划。他也承诺 PCAS 计划将获得足够的疫苗供应，我国在七月和八月获得的疫苗中，其中一部分将供应给工业领域。他也警告，当局若发现有企业向员工征收疫苗费用，将会采取严厉行动对付。截至六月十六日，全国有2082间公司的301050名员工参与 PCAS， 其中柔佛州有来自255间公司的14357名员工参与计划。接下来一起关心西加莫布洛加萨的感染群。该感染群涉及2家公司和外籍员工宿舍。该宿舍明天开始落实加强行管令。公司负责人指2家工厂有超过1000名员工，到昨天为止有约700人接受检测。在卫生部公布的数据中，西加莫今天新增291宗确诊病例，其中285宗就来自布洛加萨职场感染群。这个感染群在6月15日爆发时有9人确诊，隔天43人确诊，昨天则有14人，而今日则新增285宗确诊病例，让该感染群累积351人确诊。工厂负责人透露，该公司是在例行检测时发现担任接货员的外劳确诊，目前只有1名本地员工确诊，这名员工也是居住在宿舍，期间并没有外出。该公司员工宿舍目前已经围了起来，防止外劳四处走动，确诊的外劳也被分开。最后来到古来，古来吉隆花园早市街日前出现大批购物人潮。古来市议会昨晚7点左右派员将整条街道封锁，28家商店贴上封锁令，被令关闭到本月28日。面对突如其来的封锁令，商家都深感无奈，特别是许多商家都以大量进货，让他们大叹损失惨重。商家们也认为人潮汹涌只是短时间的情况，同时说到即使商家做好店内的防疫措施，也无法控制店外人流量，因此封锁令对商家而言并不公平。今天的大柔佛三分钟就到这里结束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更多社区动态请继续留意新州日报、新州网。